很多人一到天气变化就咳个不停，尤其是中老年人一换季就感冒、流鼻涕、喉咙干，晚上睡不好，咳得整栋楼都听得见。你们总以为这是小毛病，吃点止咳药打个针就好了，但我要告诉你们，咳嗽不是病，它是身体在说话，是肺在告诉你，我受寒了，我太干了，我撑不住了。在中医里，肺是最娇贵的脏器，它喜欢湿润，最怕干燥。冬天空气干，风又大，一出门寒气夹着燥气直往肺里钻，肺一干，津液不足，就会干咳、喉咙痒，甚至声音沙哑，这叫肺燥咳嗽。还有一种情况是早晚温差大，你穿少了，寒气从皮毛进来，堵住了肺的气机，肺气不能正常宣发，就会咳嗽、流清鼻涕、怕冷，这是风寒素肺。如果寒气在体内待久了，化成热，痰就变黄。喉咙痛看起来像上火，其实是寒包火。很多人一咳就急着吃止咳药，把咳嗽压下去，但你压得住症状，压不住病根。肺里的邪气没排出去，正气又没浮起来，咳嗽当然反复发作，拖成慢性。我常说3分治7分养，治病不是靠药把症状打下去，而是帮身体恢复它本来的秩序。肺要润就给它润，肺受寒就帮它散寒，正气不足就扶助正气，这才是根本。特别是年纪大的朋友，肺气本来就弱，肾气也虚，不能很好的纳气归元，一咳就停不下来。再加上现在很多人饮食不节，熬夜，压力大，脾胃也伤了，气血生化无源，免疫力自然低下，外邪一来根本挡不住。所以你看到的只是咳嗽，背后其实是整个身体的失衡。那怎么办？不是要你马上吃药，而是先看看能不能用最简单最温和的方法把肺的环境调回来。今天我要讲的这个方子就是从这个思路出发的，它不攻不伐，不寒不燥，只是轻轻帮肺加点水，给身体加点油，让咳嗽自己停下来。这个方子就是很多人家里都有的东西，白糖和鸡蛋。这个方子我年轻时在乡下就常听老中医提起，叫白糖蒸鸡蛋，也有人叫它血里藏珠，白糖如血，盖在完整的蛋黄上，蒸出来晶莹温润，像藏着一颗珠子。做法极其简单，但效果却出奇的好，尤其适合那种干咳、喉咙干痒、鼻子发干，或者咳黄痰、有点咽痛的感冒后咳嗽。你别小看它只是厨房里的东西，它恰恰对准了肺燥和余热胃清这2个关键病机。具体怎么做？拿一个新鲜鸡蛋，直接打在一个小碗里，千万记住不要搅拌，让蛋黄完整的躺在碗底，蛋清自然铺开，然后在蛋液的表面均匀撒上一层白砂糖，大概1汤匙的量就够了，刚好把蛋面盖住就行。接着锅里烧开水，把碗放进蒸锅里，隔水蒸8到10分钟，蒸到蛋清完全凝固，蛋黄还是半流动的状态，最好趁热吃，1天1次，连续吃个3、5天，很多人的咳嗽就明显减轻了。为什么强调不能搅拌？因为蛋黄是滋阴润燥的精华所在，一搅阴阳混杂，气就散了。中医讲究形神兼备，保留蛋黄完整，它的滋阴之性才能更好的被肺吸收。而白糖撒在上面，蒸的时候慢慢融化，渗入蛋中，既不会太甜腻，又能引药上行，直达肺脏。如果你是那种一吹风就流清鼻涕、怕冷、咳白痰的风寒咳嗽，那白糖可以换成红糖。红糖性温，能散寒活血，配合鸡蛋的平补之性，更适合驱散体表的寒邪。但如果你痰很多、很黏、胸闷，那是痰湿重，这个方子就不合适了，得先化痰，比如用陈皮、茯苓之类。还有糖尿病的朋友要谨慎，糖分摄入的控制实在要用，可以试试极少量蜂蜜代替，但效果会打点折扣。这个方子最妙的地方就是它不伤人，不像西药止咳压住咳嗽反射，可能让痰堵在肺里，也不像一些寒凉中药一吃就拉肚子。它是用食物的本性，温和的润肺养阴扶正，让身体自己把邪气排出去，咳嗽自然就停了。很多人试过之后都说，原来不用吃药也能好得这么快。有人问我，白糖不就是糖吗？吃多了伤身体，怎么还能治病？鸡蛋不就是蛋白质吗？超市里到处都是，有什么特别？这话听起来有道理，但站在中医的角度看就太片面了。食物不是只有营养成分，
它还有性味归经，有气和神。白糖和鸡蛋单看平平无奇，可一旦配在一起蒸出来就成了一味药。先说白糖，很多人一听糖就摇头，觉得是垃圾食品，但中医用的白糖指的是纯正的白砂糖，不是那些加了香精色素的工业糖。它的性味是甘平入脾肺二经，甘能补能缓能和中，肺燥咳嗽最需要的就是润和缓。白糖的甘润之性正好能生津润肺，缓解喉咙干痒咳嗽不止的急迫感。你别小看那一点点糖，它含有的微量氨基酸和矿物质虽然量少，但在身体虚弱津液不足的时候，就像干涸的河床迎来细雨，能起到引经上潮的作用。而且甘味还能缓急，久咳的人常常觉得胸口发紧，喉咙有异物感，甚至咳到肋骨疼，这就是急。白糖的甘缓之性能舒缓这种拘急状态，让人舒服些。另外甘味还能助药上行。我们把糖撒在蛋上，蒸的时候糖的甘润之气会带着鸡蛋的滋阴之力一起往肺走，而不是沉到脾胃去，这就是配伍的智慧。再说鸡蛋，鸡蛋在中医里可是个宝，本草纲目说它甘平无毒，能补五脏益气安胎，它归肺。脾胃经正好覆盖了咳嗽涉及的主要脏腑。蛋清性偏凉，能清热润燥；蛋黄性偏温，能滋阴养血，两者合用，阴阳平衡，不寒不燥。尤其是蛋黄富含脂质和卵磷脂，在中医看来就是血肉有情之品，最能滋养肺阴，修复因干燥或炎症受损的呼吸道黏膜。久咳的人往往阴液耗伤，虚火上炎，这时候最需要的就是这种平和而滋润的补养。鸡蛋不仅能润肺止咳，还能补脾益气。脾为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，脾强了，正气就足，免疫力自然提升，外邪就不容易再入侵。所以这个方子不只是治咳嗽，更是帮身体筑墙。白糖和鸡蛋合在一起，一个润上，一个养下，一个缓急，一个滋阴，一个引药，一个载药。看似简单，实则暗合君臣佐使的配伍原则。它不攻邪，却能让邪气无处藏身；不强力止咳，却能让咳嗽自然平息。这正是中医扶正祛邪，以平为期的最高境界。很多人觉得中医玄，其实它就在你家的厨房里，只是你没看懂罢了。我知道现在很多人信科学，觉得中医讲性味归经太虚，一定要看到数据成分实验才安心。那我就从现代营养的角度也给你们讲讲这个方子为什么有效。我不是反对科学，而是说科学和中医其实是两条路，最终都能走到健康那里。先说白糖，没错，它主要成分是蔗糖，吃多了确实会升高血糖，增加热量，但在咳嗽期间身体处于应激状态，能量消耗大，尤其是晚上咳得睡不着，体力消耗更厉害。这时候适量的糖分能快速提供能量，让身体有余力去对抗病邪。而且研究发现，糖在肠道代谢过程中会产生一些有机酸，这些酸性环境有助于钙、镁等矿物质的溶解和吸收。很多人不知道，白糖其实能促进钙的吸收，对骨骼也有间接好处。当然我说的是适量，不是让你天天吃糖，而是在特定情况下作为辅助手段。更重要的是，蒸鸡蛋时用的那一点糖量其实很少，大概就10克左右，相当于半块方糖。这点糖对健康人来说完全在安全范围内，不会造成负担。它起到的更多是媒介和调味作用，让整个食疗方更容易被接受，尤其是老人小孩愿意吃才能起效。再来看鸡蛋，现代营养学公认鸡蛋是最接近完美的食物，它含有全部9种人体必需氨基酸，蛋白质生物利用率高达 94%， 远超肉类和豆类。这些优质蛋白正是修复呼吸道黏膜、合成免疫球蛋白的基础材料。你咳久了，喉咙红肿、气管发炎、黏膜受损，没有蛋白质怎么修复？鸡蛋还富含卵磷脂、胆碱、维生素 A、D、E 和硒。卵磷脂能保护细胞膜，胆碱对神经传导和免疫调节很重要。维生素 A 被称为抗感染维生素，能维持呼吸道上皮的完整性，
维生素 D 调节免疫，缺乏的人更容易感冒。维生素 E 和 C 是强抗氧化剂，能减轻炎症反应。这些成分单靠吃药是补不全的，但一个鸡蛋里全都有。而且真的做法是最保留营养的烹饪方式。煎炒会破坏部分维生素，还增加油脂；水煮又可能让部分水溶性营养流失。隔水蒸，温度不超过100度，时间短，营养几乎全留在碗里。所以这个方子不仅中医说得通，现代营养学也站得住脚。它不是迷信，而是千百年来老百姓用身体验证出来的智慧。鸡蛋这个东西真的是厨房里的万能药，它不光能配白糖治咳嗽，只要搭配得当，还能调理很多常见问题。我行医几十年，常跟病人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巧补。鸡蛋就是那个巧字的关键。今天我再教你们几个搭配，都是简单、安全、有效的家常方，尤其适合中老年人和女性朋友。第一个，当归煮鸡蛋。当归被称为女人的圣药，性温味甘，能补血活血，调经止痛，润肠通便。很多女性面色发黄、月经量少、产后虚弱或者手脚冰凉，都是血虚的表现。这时候用当归10克加2个鸡蛋，再放点红糖一起炖煮30分钟，当归的药性慢慢渗入蛋中，既能补血又不滋腻。吃的时候连汤带蛋一起吃，坚持一段时间，气色会明显变好。当归外用还能祛斑，但内服才是根本。第二个，益母草煮鸡蛋。益母草也是妇科药，专治痛经、月经不调、产后恶露不尽。如果你每次来月经都肚子痛得打滚，或者更年期潮热、烦躁，可以试试这个方子。用干益母草15克，先煎水20分钟，再打入鸡蛋煮熟。益母草能活血化瘀、利水消肿，配合鸡蛋的滋养，既能缓解疼痛，又不会伤正气。但要记住，孕妇绝对不能用益母草，这点千万小心。第三个，韭菜炒鸡蛋。很多人年纪大了，肠胃蠕动慢，容易便秘。韭菜性温，味辛，能温中行气，善于解毒，而且富含粗纤维，能促进肠道蠕动。鸡蛋则能润燥，防止韭菜太心散而伤阴。两者一炒，既香又有效，每周吃2-3次，早上空腹效果更好。不过胃酸过多或者有胃溃疡的人，韭菜要少吃，避免刺激。第四个，醋煮鸡蛋，专治声音沙哑。老师、主播或者感冒后嗓子哑了，说不出话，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取米醋50毫升，打入1个鸡蛋，小火煮5分钟，蛋清凝固后，把蛋清去掉，只喝那点醋汤，醋性酸收，能收敛肺气，鸡蛋滋阴润喉，两者合用，对那种干咳无痰、声音嘶哑特别有效。但如果是痰多的咳嗽，就不适合用醋，因为酸味会敛邪。这些方子都不是什么稀奇药材，菜市场、中药房都能买到。关键是要辩证使用，身体是自己的，用对了是补，用错了是害。如果你不确定自己属于哪种体质，最好先问懂中医的人，不要盲目跟风。我知道你们听完这个方子，心里一定有不少疑问。我行医这么多年，最怕的就是大家一知半解，用错了反而伤身。所以我把几个最常见的问题提前给你们讲清楚。第一个问题，糖尿病患者能不能用白糖蒸鸡蛋？我的回答是要非常谨慎。血糖控制不稳定的人最好不要用白糖。如果实在想试试，可以用极少量的天然代糖，比如罗汉果粉，或者干脆只用鸡蛋蒸加几片梨一起蒸，也能润肺，但效果会打折扣。而且一定要监测血糖，健康不是靠一个方子，而是整体调理。第二个问题，小孩子能吃吗？1岁以上的孩子，如果只是普通感冒后的干咳，可以少量尝试，比如用半个鸡蛋加半茶匙糖。3岁以上的孩子可以按成人量减半，但要注意，孩子咳嗽的原因很多，比如过敏、支气管炎，不能一概而论。如果咳超过1周，或者有发烧、呼吸急促，一定要看医生，别耽误病情。第三个问题，为什么强调鸡蛋不能搅拌？我前面提过，但再强调一次，搅拌之后，蛋黄和蛋清混合，阴阳之气混杂，滋阴润燥的专一性就弱了。中医讲究取其精华，完整的蛋黄就像一颗种子，保留了最纯粹的滋养之力。蒸的时候，糖从上往下渗，
蛋黄从下往上沉，形成一种上下相继的气机，这才是血里藏珠的妙处。第4个问题，吃了2、3天没效果，是不是没用？不一定，可能你的咳嗽不是肺燥或风寒引起的，比如有些人是肝火犯肺，一生气就咳；有些人是痰湿排肺，痰多胸闷；还有些是肾不纳气，一动就喘，这些情况白糖蒸鸡蛋就不对症。中医最讲究辨证论治，方子再好也得对症才行。如果用了没效，建议找专业中医师看看，别硬扛。第5个问题，可以天天吃吗？不需要。这个方子是治标兼扶正的临时调理法，不是日常保健品。咳嗽缓解了就停掉，长期吃糖对脾胃含血糖都不好。养生的关键是中病即止，见好就收才是智慧。记住，所有食疗方都是辅助。如果你有严重的基础病，比如心衰、肾病、癌症，或者正在服药，使用前最好咨询医生。健康没有捷径，但有智慧的方法。讲了这么多，其实我想说的只有一句话：身体比你想象的更聪明，他知道怎么好起来，只是有时候需要你帮他一把。咳嗽不是敌人，他是肺在求救；感冒不是倒霉，他是身体在排血。我们做医生的不是要去压制这些信号，而是要读懂它，顺应它，支持它。白糖蒸鸡蛋这个方子看似简单，背后却是润肺、扶正、缓急的完整思路。它不靠猛药，不靠偏方，就用厨房里最普通的东西帮身体找回平衡。这正是中医药食同源以平为期的智慧。很多人追求特效药，却忘了最有效的疗愈，往往藏在一碗热腾腾的家常饭里。我常说，上医治未病，与其等到咳得睡不着才想办法，不如平时就注意保暖，节制饮食，早睡早起。肺喜润就多喝温水，少吃辛辣；正气足就适当运动，保持心情舒畅。这些小事比任何药都重要。如果你试了这个方子觉得舒服，那是你的身体在回应。如果没效，也别灰心，说明你需要更深入的调理。健康是一辈子的事，急不得也骗不得。愿你们都能听懂身体的语言，用温和而坚定的方式照顾好自己。